拉纤合唱团在以前的时候原本是个怎么样的团体？是由哪位老师开始带领？拉纤男生合唱团最早是成功高中的校友所组成，然后最早是因为大家喜欢唱歌，然后集结在一起。那后来就是希望有一个比较长远的发展，所以组成了拉纤男生合唱团，是在民国82年的时候开始有这个名字出现。那真正开始举办音乐会是在1998年，就民国87年，我们第一次在国家的演奏厅举办了第一场音乐会。那从那个时候开始算起来，到今天已经第16年。那我们比较特别的是说，最早都是由成功高中的校友在学校喜欢唱歌毕业夜组成的。那所以其实我是在这个团体一开始成立的时候我就在。那原本是由我的一位学长天明老师担任指挥。那在2007年的年底，他因为自己的一些状况规划而离开，所以后来由我开始接任指挥到现在。那老师从成功高中在在学期间就已经开始指挥了吗？没有，其实我的指挥的过程还蛮特别的，因为呢我在高中的时候其实是等于是 Ten One 的 leader， 就第一男高音的部长首席这样子。那就在合唱里面唱，我们自己有自己的指挥，自己有另外的老师在带。我指挥的开始是从大学的系上的合唱团开始。那因为那个时候政大有文化杯的戏剧合唱比赛，然后全校开始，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才开始真正接触指挥这件事情。那一开始的时候也有点像是异样画火，或是模仿而来，就是说自己没有老师教，是自己在摸索，然后从排练，从带排练，然后到演出比赛等等，都是自己。那当然毕了业以后，我也是有机会回到以前学校，回到成功去带着学弟，就是陪着他，帮助他们练习。那所以真正开始接触指挥，其实是我大学的时候。然后我记得是在大概大3还大4的那个时候，才真正带着成功合唱团上台去参加音乐比赛。老师当初在接触指挥这块领域的时候，就是家人的反应，还有家人是支不支持的？其实我家人一直都算支持我的合唱的这条路。那因为我大学念的不是音乐科班，所以比一般人有幸运有不幸运的地方。幸运就是说，其实我就是靠着自己的热情来努力做一些事情。那也不是说不幸运，就是说比较缺乏的是一些背景，就是音乐的背景，包括音乐的理论的基础等等，这个对我来说都是比较辛苦一点。毕竟不像从小有些人是音乐班一路上来，那有学乐器啊等等。那对我来说，我自己最喜欢一定就是唱歌，所以我就是靠着就是喜欢唱歌这个热情，然后再进入合唱团的那时候应该算是业余的一个生活这样子兴趣。那在对外的表演上面，还有在外面接活动，像上次在澎湖的那个带小朋友唱歌的这样子的活动，是由谁来接洽，然后是怎么样去协商的？应该是说我们从2003年开始，成为那个时候文建会的演艺团队扶持计划里面一个团队。那这是每年，到一直从2003年开始到现在，每一年我们都是就现在改成文化部的扶持团队。所以我们有一个比较好的比较幸运的地方，就是第一个我们有自己的排练场，第二个我们有专职的行政人员。我们从那个时候开始就希望把合唱团当作是一个事业来做，所以最早我们是发展就是男生合唱，那当然是我们最擅长的部分。那当然，因为我同时我也在这里面唱，所以其实我对于团上的一个整个的历程，就是整个经过，其实我是完全参与在其中的。那我也知道说，其实一个艺文团体在经营的过程遇到非常多的困难。那但是
从我们开始2002年在韩国釜山参加世界和平来得到第1个奖开始，我们就觉得这个事情应该是可以做长远的规划。那么现在我们的团员大概一直都还是维持在30多位左右。那我们有在团上的组织架构里面，我们有自己的负责行政的经理，然后有负责国际事务的经理。那我是担任艺术总监的工作。对，那当然我们下面还有其他的就是行政助理等等。所以其实比较不像一般业余的合唱团，就我们有点像是业余的合唱团，但是在做专业表演团体的事情。那因为其实我们最早开始，可能就是有一场音乐会结束了，我们再来想下一场音乐会。那但是从现在开始，我们得要从最近几年开始，我们就得要开始规划下一年甚至2年后、3年后的一些规划、一些想法。当然，合唱团的规模越来越大，所以它当然所需要的经费也会比较多，然后它所需要的行政支持也比较多。那现在拉縴人男生合唱团是我们的，等于是我们的母团，最早的母团。然后后来我们也开始发展了一些不同性质的合唱团，在我们这个母团下面附属下面，比如说我们有一个全部由小男生组成的拉縴人少年儿童合唱团，就像是维也纳少年儿童合唱团一样，就是我们希望模仿欧洲早期的这样子，当然是这是我们向下扎根的一个方式，希望能够培养更多的合唱种子。那么另外一个就是一个拉縴人青年合唱团。那青年合唱团不同于男生合唱团，它是混声型，就是有男生有女生的。那么成员的平均年龄也稍微低一点，从高中生开始，那一直到之上，青年朋友这样子。那另外还有一个是等于是今年年初才算创团的一个比较社区形式的拉縴人风雅式合唱团。他年纪稍微长一点，然后唱的歌曲比较不是那么难。那有一些里面有一些是退休的已经退休的可能在各个社会各个领域里面。那当然现在也有其他就是喜欢唱歌的朋友一起在这个团体里面加入这样子。对，那所以其实我觉得拉縴人，刚才你有提到就是说我们当然其实我们里面有一个 committee， 就是有点像是委员会形式的这样子的方式，就是说我们基本上我们要做什么活动，要接什么演出，我们想要主办什么活动，想要做什么事情，都是我们大家会互相交换意见，然后决定出来。然后当然，因为现在可能我们的名声也稍微大一些，所以会接收到很多的邀演。那从最早可能一般的厂房，现在到一些政府单位的一些邀演，所以这个很早就是我们要去就是做比较长期一点的规划。那包括我们现在的演出的部分，大概一个是国内的自办的演出，然后一个是国外的邀演，就是受邀演出等等。那可能不定期我们有参加国际的合唱比赛。那接下来就针对聂老师本人来询问一些问题。所以老师现在就是专职就是做指挥的。那请问做指挥这个行业的话，就是一般人其实家长都觉得小孩子就是音乐就是当个兴趣就好。那老师针对这样子有什么样的想法？我的指挥这条路其实也算是不是那么顺利中的顺利，因为我当初大学念是正大广电系，当然希望说跟一般的人一样，就说我们去找一个专属于自己的兴趣的，好像因为我喜欢表演，然后所以那个时候我大学是推荐甄选进到正大广电系。那当然进去了以后呢，可能自己会觉得说那样子的环境对我来说还是不太喜欢，我还是喜欢唱歌，喜欢表演。后来，我其实是毕了业当时大学毕业以后，有试着想要考戏剧或是表演类的研究所，但是那时候或是艺术管理的之类的研究所，那个时候就是没有很顺利。后来我就去转考了，我想说既然喜欢唱歌，那通过家人意见以后，那我干脆后来我才转去读辅大的音乐研究所，对，主修指挥。那个时候也是顺利考上，所以才等于正式开启了我从非专业走到所谓专业的这个音乐的
路上。对，那在2007年的时候获得了，就拿到了学位，所以才等于是自己好像对自己来说好像才是有一个证照，就身份证，就说好，现在我就是一个真的是经由科班训练出来的一个合唱指挥。那所以对我来说，现在它就是我的工作。那我现在其实除了拉扯男生团以外，我从国小、国中、高中、大学等等，那就是我现在所以因为我现在带9个合唱团，所以就是这是我平常的工作，就是白天的时段，白天晚上就是我带合唱团的排练是我的工作，那当然在教学上面。那合唱对我来说是一个理想，是一个当然我的兴趣。那后来我们也开始陆陆续续，我自己也想法是希望培养更多的欣喜、种子等等，所以我也花了比较多的时间在就是比较就是年纪小一点的，比如包括国小、国中等等教育上面，我花了比较多的时间。然后去年开始也等于是在大学的真理大学音乐系，就是担任合唱课的就是老师这样子。对，那所以其实对我来说，我所谓不顺利的顺利，就是一开始可能也没有想到，后来它会变成我的工作。那只是后来越做很顺利，然后开始有累积一些自己的经验。那就说虽然在不顺利当中，可是我觉得自己还蛮幸运的。对，那家人对我来说其实也算是支持。然后就是最后想请问老师，就是是拉縴合唱团，还有拉縴青年合唱团，就是老师在未来有什么样想要继续推广、继续发展的活动？然后老师自己是不是希望去国外更进一步的进修，或者是有什么个人的规划？对男生团来讲，那现在开始说，就是我们都会比较早开始规划未来的一些活动，所以就目前的状况而言，我们现在想的是，我们已经把我们后年的行程都已经大概有一些想法，然后再来比较中期的一个目标，就是因为我们去年刚过完15岁的生日，我们找了10几位作曲家为我们量身定做曲目。那对亚洲对男生合唱来讲也是个创举，因为第一次的时候整场委托创作一个男生合唱的曲目。那当然，我们现在开始考虑说20周年的时候我们可以做什么事情。那现在除了就是我们讲的，我们还是致力在发展男生合唱团的规划以外，那我们最近也有一个新的一个想法，就是我们也希望说未来是不是在团上有一些人真的因为唱歌，他可以培养成为专职的歌手，就是说可以除了唱歌以外，他在这边唱歌，或许他可以有一些的收入。对，那也可以再做更精致的音乐，这是男生团所在的方向。那青年合唱团的问题比较大一点，就是因为它的人员流动性是比较大的。那比如说大家有自己的生涯规划，有当兵的，有出国念书的，有等等的不同，或是他甚至是高中唱完，可是他可能跑到中南部去念书了，他没有办法再继续来演唱。所以对青年团来讲，我还是希望说能够营造一个就是培养他们未来一个喜欢唱歌的一个环境。对，那当然是希望说青年团，甚至也想说这次获得这样好成绩，或我们未来还有没有，比如说我们下一个想要参加的是什么样的国际的活动等等。那其实我觉得这都是需要一些时间上的累积。然后就我个人的话，我当然是很希望说还有机会再出去念书，那就是也希望是在规划当中。然后就是因为毕竟我从真正踏入合唱，从高中到现在，我从高中开始唱合唱，现在是第20年，对，然后所以希望自己还可以再吸收一些养分，对，然后再带给自己的合唱团，或是带给希望我也能够为合唱界再做更多的事情。好，谢谢老师。谢老师。
从前面一起啦，我加女高音，你们唱旋律好不好？有听过这个歌吗？对不对？好来，男生加进来，男生伴奏好，1、2、从头。来 ，tenor。好。Tula